大家都骂完了没有？骂完该我上场了哈。各位密友大家好，最近我的家乡广东省阳江市下属的海陵岛因为坑游客上了省内各大新闻，之后引发了大量自媒体集体声讨，很多人都来艾特我问元芳您怎么看？我还能怎么看？觉得很丢脸呗。这一回是吃瓜吃到自己家了。不过今天我做这些视频不是来跟大家一起骂的，这不是我做事的风格。我认为通过热点事件让大家增长见识，给大家解决方案更为重要。对于大部分的人来说，他们更需要的是海边旅游攻略，玩得更像个本地人，这才是我想说的。毕竟在旅游区坑人宰客就像一个打不开的死结，指望奸商变正当商人，您还不如相信我是秦始皇。今天我给大家分享的海边旅游建议，虽然会以阳江本地人游海陵岛为例，但这种出游方式对于大家到整个南方海边甚至是东南亚旅游都有参考价值。您看完视频就知道我为什么会这么说了。万事开头难，很多人纠结的第一个问题是出游的时间。那接下来我先把南方全年最适合海边旅游的时间给大家找出来吧。经常会有人问我吃海鲜什么时候最合适，咱们从这件事情说起。在我们南海大致上有这么一个规律，很多成年的鱼类都是在每年的2、3、4月份左右来到近海繁殖，到了4、5月份就撤离，把他们的孩子留在食物丰富的近海沿岸自力更生。所以在每年的5月到8、9月份这段时间，海里是捕不到多少像样的海鲜的。我们国家将南海的禁捕期定在每年的5月1日到8月16日，估计也有保护这些鱼类不在幼年时期就被捕捉掉的考虑。在这个时间段，市面上基本都是养殖海产。现在物流发达，养殖海产内陆也能吃得到，没必要到旅游区来吃。您要是以吃海鲜作为重要出行目的的话，暑假这个最热门的旅游旺季，恰好大部分时间都不是最合适的时机。8月16号开渔后到9月1号开市前，虽然能吃到一些不错的本地海鲜，但这个时间段存在其他的问题。一是旺季住宿的房价太高了，二是天气太热，不太适合户外活动，大部分的时间只能待在室内吹空调。所以在南海到了秋天才会逐渐多一些稍微大一些的渔获。一是因为幼鱼们长大一些了，二是成鱼们也需要在冬天来临之前储备多一点脂肪，回到食物较多的近岸觅食。他们在这个时期比夏天也相对要肥美一些。所以在我们南方吃海鲜比较适合的季节是每年的秋天，也就是9、10月份到来年的3、4月份。当然我这个结论不绝对，只是大致规律。有些物种在夏天也当造，有些物种要入冬了才会肥美。比如说生蚝要到冬至以后才是它最肥美的季节。适合吃海鲜的时机找到了，接下来我们看看这段时间里什么时候出游性价比比较高。从5一开始到国庆节结束以前，住宿房价通常都是全年最高的，所以在国庆节以后到5一前这段时间出游的话，住宿的性价比相对较高。大家都称冬天北方到三亚度长假的人为候鸟，他们选择冬天来，除了避寒，同房租便宜也有很大的关系。在海陵岛也是这样，我们同学聚会曾经租过一栋别墅，暑假4000多块一晚还要抢，到了冬天经常700、800就能搞定。不过冬天海边风比较大，比较冷，不适合游泳，也不太适合户外活动。因此能同时满足高性价比、吃好海鲜、适宜户外活动的海边旅游，全年最佳的时机其实也就2个月左右。国庆节后的1个月和清明节前后到5一之前。在我们南方由于清明节祭祖这个习俗很重要，大量外出赚钱的人都会返乡，所以清明节的海鲜是非常贵的，避开这个时间段就好了。好了，最佳海边旅游时间给大家分析完了。我知道很多网友由于各种各样的原因是没有办法在这2个时间段出游的，我也是这样，经常有亲友会在暑假让我带他们到海陵岛去玩。接下来我给大家聊聊我在旅游旺季到海陵岛是怎么玩的。吃住赶海买特产都给大家一点建议。旅游区大家最怕被坑的地方是饭店，您要是不想自己做饭那我建议您手机团购套餐就好了，有什么东西上面都写的明明白白，遇到奸商的概率也比较低。不过自己心里也要有个底，特价套餐的品质通常也很一般。您要是会做饭，喜欢做饭，那我建议您在出行以前就定好可以做饭的住宿点。在海陵岛上有一个叫闽节黄金海岸的旅游点，我就经常去，
因为它那里的小公寓很多都带有橱柜和洗菜盘，还有小冰箱，我带个电磁炉带个锅过去就可以做饭了。菜市场呢就在2-3公里以外的白浦区，想吃什么买什么。您要是怕菜市场坑人，或者想更节省一点呢，可以像我这样自己带食材过去。我们同学来海陵岛聚会，每次都是我负责吃的，基本上我都会提前1天准备好除了海鲜以外的大部分食材。在这里给大家推荐卤制菜，泡鸡爪啦，卤鸭脚啦，牛肉鸭肾猪手你想得到能卤的，能卤尽卤。在家里卤好以后呢，再用保温冰箱带过去，放到公寓的冰箱里，吃的时候热一热。卤制菜既可以当主菜，也可以当零食，真的非常适合各种短期出游。有很多人到海边旅游会选择到菜市场买海鲜，然后在周边呢找饭店来加工，这固然是不错的避坑方法。不过有些海鲜呢，他们是做不好吃的，比如说沙煎鱼我师傅呢就试过好几次，把自己钓的沙煎鱼拿到饭店去加工，结果呢煎成这个鬼样，浪费了好食材。煎沙煎鱼首先需要花点时间腌制入味，煎出来才好吃。煎的时候还要很有耐心，才不会煎糊。您想想看，加工食材的饭店一心想着快点完成你这个订单，他们怎么可能花那么多时间给你做嘛？还有这种海鳝、海鳗一类的鱼，也是需要时间入味的鱼，让饭店又快又好的做出一道豉汁盘龙鳝是不可能的。所以说买海鲜也是门学问。给大家推荐一个海鲜主播密大叔，看他的视频就对了。有些朋友外出旅游还希望能吃到些地方特色美食，我只能告诉您，我们阳江的特色美食在海陵岛旅游区范围不是没有，而是越靠近旅游区性价比就越低。比如说阳江著名的小食猪肠鹿，市区通常是1块钱1大根，在闸坡旅游区可能就得2-3块1根了，出品质还参差不齐。另外，阳江地道美食做得好的店大多都在离海陵岛40-50公里外的市区附近，毕竟靠熟客才能活下去的店和靠旅游区没什么回头客的店经营的方式是不一样的。大家在网络上看到阳江本地人都不愿到海陵岛去消费，也有以上这些原因。估计这是全国各地旅游区的通病，无解。一句话，想吃地道美食，远离旅游区，做好攻略，留一部分时间找找老牌饭店。要是让我推荐海陵岛一个美食的话，我推荐您试试粥粉面小店用小海鲜做的海陵焖粉，正常价格是10几20块1大碗，够1-2个人吃了，性价比还是挺不错的。吃和住我给大家的建议暂时就这些，下面给大家讲讲新兴起的海边旅游目的赶海。网上那些赶海做大货的视频呢，我建议大家看看就算了，没多少是真的，也没几个人肯告诉你具体的地点。大多数有货的地方呢，本地人都知道，几乎不存在什么秘密地点，而且都是人满为患。作为不熟悉方法而且缺少专业工具的游客，咱们去体验一下就好。赶海呢，我们首先要掌握一个技能，那就是看潮汐，选择每个月会大退潮的那几天去，一般是初一15前后的1-2天。不过这些初一15每天最低潮的时间呢，不是一直固定的，每个地方呢也不同。以我们这里为例每年最适合赶海的时间是5到8、9月份，因为这几个月的初一15前后最低潮的时间恰好是下午的4、5、6点左右，非常适合去玩赶海。不过到了冬天我们这最低潮的时间呢，就会变成凌晨的3、4点，又冷又黑，实在不是赶海的好时机。赶海也有很多学问，这个我以后给大家以赶海的形式介绍各种海鲜的时候再和大家细聊。在海陵岛上适合游客体验赶海的地方有3处，一个是瓦塞，一个是北厅湾，还有一个是海陵岛北边的下角村。瓦塞呢是网红旅游点，就在大路边，去那里玩的有本地人也有外地人，但那里是泥滩相对脏一点点。下角村位置偏僻些，也干净些，去那里玩的呢大多是阳江本地人。一到夏天合适赶海的季节呢，这里就会人满为患，车都不好停。不过主要也就挖一些青口、文蛤、花甲之类的小螺小贝，去玩的话对收获不要抱太大的期望。接下来给大家讲一讲买特产吧。我觉得旅游买特产这个习惯我们不少人还有很大的改善空间。举个例子去年我有个朋友叫我帮他买马鲛鱼，我说我这里的比较贵，不建议在我这里买。他说马鲛鱼不是你们那里的特产吗？肯定比别的地方好听到这个我才发现还有好多人不知道大海是相通的，更不用说他不知道我们这里也有很多外地运来的货。然后我告诉他，鱼会在海里游来游去，
我这里的某种物产出名，不代表其他地方出产的就差，尤其是干货类，在网上基本都可以买得到。这番话我今天同样送给屏幕前的各位密友，特产不是不可以买，想不掉坑的话呢，最好是多途径、多比较、多比价。最后给大家讲一讲海陵岛到海滩去玩要收费这件事。这个情况不是整个海陵岛沙滩都是这样，否则的话你也不会看到我们在海陵岛钓鱼了。收费的沙滩呢，都是景区或者提供救生服务的游泳区。比如说我前面提到的闽捷黄金海岸，它的前面有一个叫水晶湖的水上乐园，这个景点呢就是要收费才能进去它前面那边海滩的地方，晚上7点以后停止营业了才会让人进去，其他时间呢要绕远一点才有不收费的沙滩。好了，今天就先给大家分享这些吧，希望对大家到海边旅游有参考价值。祝大家去哪里玩的都像个本地人。我是梅大叔，欢迎持续关注，再见。